嗨，大家好，我是一群啊，欢迎收看一群和你玩桌游系列。今天呢，给大家带来的是一款欢乐的聚会游戏，叫做驴桥。哎，这个名字比较奇怪哦，我先来给大家解释一下。驴桥呢，它最早来源于德国的一个俚语，它的本意呢是指这个驴子过河的时候会害怕趟水，于是人们呢会准备一个木板给它搭成一个桥让它过去。这个沿用到记忆上面呢，就是指人们当记忆一些不好记的东西的时候呢，会用谐音呢讲故事的方法呢去来方便记忆。也就是说这个方法呢叫做驴之桥记忆法。也就是简单来说，驴桥就是故事记忆法。那么我们这个游戏呢，就是来源于这里。它的主要玩点呢，就是比赛我们玩家如何把一些不相关的词串联成让人印象深刻的故事，以及考验我们的记忆能力。那么有些玩家说了，我的记忆能力很差，是不是不适合玩这个游戏呢？其实也不然，你可以尝试一下，因为这个游戏呢会告诉你原来记忆是这么的有趣儿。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基本介绍吧。中文名称驴桥，德文名称不会读。它的设计师是两个德国人，叫做斯特凡多拉和拉尔夫佐尔林德。发行年份2011年，游戏人数3到12人，最佳人数4到5人，游戏时间45分钟，游戏机制讲故事和记忆。这款游戏的主要玩法就是要我们脑洞大开，把各种不相关的关键词编成一个令人印象深刻的小故事让其他玩家记住，同时呢也要尽力记住其他玩家讲的故事中的关键词。讲一个好故事和记住别人的故事都会给你带来分数，游戏的目标就是在 N 多轮故事之后比赛谁得的分数最多。好，首先我们看一下它的配件介绍。它的配件比较丰富，有一份规则说明书，180个关键词卡片啊。这个关键词卡片它的正面呢有一个关键词，还有一个配图，反面呢写着驴桥。这180个关键词都是不同的。有一个布袋用来装这个卡片用的。30个驴子卡片，也叫停止卡片，它的正反呢都画着一个驴子。这个卡片我们不放在布袋里面，它的用途后面再说。然后有6个玩家指示板块，它的一面呢是4个格子，一面是5个格子。4个格子这面呢是普通难度，5个格子呢是困难难度。有一个回合指示板块，它配合着这两种难度呢也是两面不同。6个回合的这是普通难度的，7个回合的这是困难难度。然后有一个驴子，这个驴子呢是用来标记当前是第几个回合。好，以上呢就是这个游戏的所有配件了。好，接下来我们介绍一下这个游戏的规则。然后首先说一下准备，我们模拟一个4人局吧，大家围绕桌子坐好。然后第一步呢，就是我们每人领取一个玩家板块，然后我们共同决定我们玩哪个难度。4个格子的这是普通难度，5个格子的是困难难度。我们每局游戏大家必须要用一样的难度，我们教学就用这个普通难度吧。然后第二步呢，就是把这个回合指示板块放在桌子中间，根据我们所选的难度去放它的面。我们普通难度呢就是这个6个回合这一面，然后把这个驴子呢放在第一个回合的这个位置上。第三步呢，我们就把这180个关键词卡片放在袋子里面，给它洗混啊，放在一旁备用。第四步呢，我们每人随机从里面抽取一个关键词卡片，放在自己面前作为一个积分堆儿。这个卡片是什么不重要，它只是来表示你一开始有一分啊，是一个积分。然后第五步就是把这些驴子卡片放在桌子中间。好，这样我们的准备工作就做好了。好，下面呢我们就讲一下这个游戏普通难度的这个流程总概。首先呢选择起始玩家就比如说我是起始玩家吧。然后我们这个普通难度呢，它一共有6个回合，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回合指示板啊，它一共有6个回合，每个回合都从起始玩家开始，然后顺时针，每个玩家都要执行一次该回合要我们进行的行动。当每个人都做完之后，
我们第一回合就结束了。再次轮到起始玩家的时候，就进入了第二个回合，然后还是这样的做，以此类推，当六个回合都进行完后，我们这个游戏就结束了。 OK， 下面就说一下这六个回合里面我们每个回合可以做的行动。其实非常简单，我们看这个回合指示板块就可以发现，其实一共就是两种行动，讲故事和猜谜。我们按顺序说吧。第一回合就是从起始玩家开始，他呢要从袋子里面随机抽取三个关键词卡片，然后给大家讲故事。我讲故事的这个人呢称之为说书人。他抽完卡片之后呢，要让大家看清楚这个关键词是什么，然后他就开始天马行空，发挥想象去把它们串起来变成一个故事。他的目的呢是让大家能够记住你的故事，记住你的关键词。我的经验呢就是说，你可以讲一些逻辑性比较清楚，或者是有一些对比性，或者是有笑点，或者是有画面感的故事都是不错的。总之大家能够记住就是好故事。然后讲完之后呢，就把它们翻面，然后背面朝上放在自己红色的区域里面，然后就是顺时针下面一个玩家抽取卡片去讲新的故事。那么我们举个例子吧，比如说现在轮到我讲故事了，我抽的三个卡片是鬼、恐龙和跳板。那么我的故事就是这样子的，从前呢有一个恐龙，他碰上了一只鬼，他俩就想比赛谁更厉害。于是这个狡猾的恐龙就提议说，我们去玩跳板吧，谁能把这个跳板踩折，谁就是厉害的。结果显而易见，恐龙完胜，因为这个鬼呢他根本就没有体重，他是踩不动这个跳板的。 OK， 我讲完之后大家确保看好，我就把它放在我的红色区域里面，然后这位玩家他来讲故事。故事我就不讲了啊，他就是讲完之后也放在这地方，然后这位玩家他也讲了一个故事，最后这个玩家也讲了一个故事。好，大家都讲完了，我们就进入了第二个回合，因为又轮到起始玩家我了。然后第二个回合呢，我们看其实跟第一回合差不多，仍然是抽三个板块讲故事，讲完之后呢放在自己蓝色区域里面啊，每个人继续做这个动作。 OK， 这个就是前两个回合我们要干的事情。第二个回合进行完之后就进入第三个回合了。我们发现第三个回合让我们要做的是两个行动。第一个行动呢好理解，还是讲故事，就是变成了抽取四个板块，然后讲完故事之后呢放在绿色的格子里。然后第二个行动呢叫做猜词，就是说书人把自己红色区域的这个三个板块，然后按照左手边顺时针的方向每人发取一张。发取这个关键词卡片的目的呢是给他一个提示，让他回忆起这个故事是哪个故事，因为我们讲了好多故事嘛。然后大家自己偷偷看一下自己的这个词，不要让其他玩家看到，看清楚之后呢就是考验记忆的时候了。还是从说书人左手边开始，我们依次进行猜词。猜词的规则是这样子的，首先说书人自己不需要参与猜词，然后第二轮到这个玩家的时候，他一次只能猜一个词，他比如说我这两个词都知道是什么，我也只能选一个去说。然后第三个呢就是你不能猜自己手中的词，必须要优先猜其他的人的词。除非有个特例，就是说我手中的词是唯一没有被猜到的词，然后又轮到我了，这时候我就可以说它啊。这个就是猜词的规则。好，我们接下来呢说一下猜词过程中的奖励和惩罚。当一个人猜词的时候，如果他顺利的猜对了一个词，那么拿着这个词卡片的这个人就把这个卡片给这个猜词人，放在他的积分堆顶端啊，记成一分。什么才算猜对呢？就比如说这个词是鬼，他如果说鬼魂，这就是错误，他必须要完全说对。那么猜错会有什么惩罚呢？当一个人猜错，或者是他实在想不起来了，我们可以规定一个时间，比如说一分钟之内，那么他就要扣掉一定的分数。我们根据这个故事所在的板块的左侧有一个负分，我们这个故事是从红色板块拿到的，所以说这个故事的猜错的会扣掉一分。如果是将来从这个黄色板块拿走的故事猜错的话，就会扣三分。我们扣分是这样子的，如果你扣光了，你就不会再继续扣了，也就是说不会扣成负的。
猜错的人除了扣分以外呢，他还有一个惩罚，就叫淘汰了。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他没有机会再次猜这个故事了。啊，以后的故事他还可以猜啊，就是这个故事他不能继续猜了。也就是说，如果有人被淘汰了，那么同一个玩家有可能会多次轮到他猜词，因为我们这个猜词是一直轮转的。什么时候结束呢？就是直到所有的词都被猜出来，或者是所有的人都被淘汰才会结束。记住啊，说书人自己是不会参与这个猜词的，他只是其他人去猜词。说书人有什么好处呢？如果说书人他这个故事讲得非常好，大家呢都顺利的猜出来，没有一个人出现错误，那么说书人呢就可以得到一个驴子的板块。这个驴子呢有两个作用，首先它是一分，其次呢它可以保护底下的分数。什么意思呢？就比如说我现在是一个这样的状态，然后轮到以后我猜词的时候我猜错了，比如说需要我扣三分，我只会扣到驴子为止啊，驴子底下的分数是不会被扣掉的。好，这就是这个奖赏和惩罚。好，这样吧，我举两个例子吧，可能大家听例子会更容易理解。就是每个人拿到一个提示板之后，为了方便讲解，我们把它亮出来啊，其实是要自己看的。好，第一个人猜，第一个人，比如说他想了想，说鬼，那么拿着鬼的这个玩家就把这个鬼给他记成一分。然后第二个人了，第二个人想了想，说跳板，啊，那么跳板就归他获得一分。然后第三个人了，他想了想，说恐龙，好，恐龙就归他。因为大家顺利的猜了出来，所以作为出题者的我非常高兴啊，我就获得了一个驴子，这是一种情况。我再举一个例子，比如说第一个人他想了想，说跳板，那么跳板归他。然后第二个人呢，他忘了，他想不出来了，那么不好意思，他就要扣掉一分。然后第三个人想了想，说鬼啊，鬼就归他了。然后这回又轮到他了，因为我们是一直轮转，因为外面有一个词还没有被猜到，这个人他也忘了是什么了，那么不好意思，他仍然要扣分。然后这个玩家因为被淘汰了，所以说他不猜，又轮到这位玩家了，这位玩家因为场上只剩下他自己手中的词了，所以说他就免费得到这个恐龙这一分。因为有人错了，所以说这回作为说书人的我就得不到驴子了。好，这样大家就明白了吧。好，接下来呢我说一下我们发卡片的时候可能会遇到的两种特殊情况。第一种呢，就是我们要发的卡片多于猜词人的话，比如说有四个卡片但是只有三个猜词人，那么我们每个猜词人只会获得一个卡片提示，多余的这个卡片说书人自己拿着。说书人仍然不会去猜，他只是帮拿着看啊，有人猜对了，他把这个卡片给他就可以了。还有一种情况呢，就是我们这个卡片少于我们的猜题人，比如说有四个猜谜人啊，我只有三个卡片，这种情况呢只会发给前面的几个人，第四个人就暂时不会获得了。在游戏过程中，如果前面有人猜对了一个词，那么就等同于第四个人获得了一个提示。也就是说，如果第四个人有机会猜的话，他直接猜就可以了。如果前面的人全猜错了，第四个人盯着是他没有提示，那么轮到第四个人猜的时候，他就可以拿取第一个人的提示卡片自己看一下。总而言之，我们发的这个提示这个关键词卡片就是给一个提示作用，一个人最多只会有一个提示。好，接下来我们再继续讲我们这第三个回合。第三个回合呢，就是提示玩家拿四个卡片讲个故事放在绿色的上面，然后分发自己的红色的卡片让大家猜，猜完之后呢，这个人就继续拿四个卡片放在绿色上面，然后分发他的红色的故事，然后这个人也一样。对，我们每个人都做完了，这个第三回合才算结束。然后第四回合呢，就是一样的，就是拿五个卡片啊，放讲个故事放在黄的上面，然后呢去分发你的蓝色卡片的这个故事。第五回合就是不讲故事了，直接发绿色的。第六回合呢直接发黄色的啊，这就是这个游戏的所有流程了。
六个回合结束之后，我们这个游戏就结束了。结束的时候，就是所有的人的故事都会被猜完，然后我们就要计算分数了。我们就把自己大家得到的这个分数啊放在一起，我们比比高度，就知道谁赢谁输了。如果像这种情况出现相等高度的话，就比比这两个人谁得的驴子卡片多啊，驴子卡片多的人获胜。如果还一样的话，那么就共同获胜。好，普通难度的规则就讲完了。然后这个困难难度是这样子的，如果我们想玩这面，大家就都翻过来，然后把这个回合指示卡也翻过来，翻到七的这面。它的规则是一模一样的，只不过就是会多讲一个故事啊，让我们玩的更记得东西更多一些。如果你觉得还不够刺激，你也可以自己自定义，对吧？我们可以再往后加，或者是让这个抽取板块的时候多拿啊，这是都是可以的。好，接下来呢再说一个小的建议，就是因为有些人他的记忆力非常好，当大家就是拿完卡片在想故事的时候，有些人可能自己已经编了一个故事，或者是用自己的方法已经把这个词记下来了，这样的话就会其实会影响这个讲故事人的乐趣。所以说我建议大家这样子，我们抽完卡片之后呢自己来看，然后当你把故事想好了，一边讲一边再把这个关键词亮出来啊，这样大家都会聚焦你的故事。好，游戏的最后呢介绍一下收纳啊，这个收纳非常简单，我们就找一个塑封袋，把你这个驴子卡片和这个驴子放进去，然后你这个关键词卡片因为有布袋装啊，所以非常方便，然后就都啊放在这个盒子里面就可以了。这个盒子呢也是非常的大，好，这就收纳好了。好，最后总结一下吧。这个游戏呢，我们介绍的时候发现它最多支持六个人啊，但是一开始说它是一个3到12人的游戏，是因为我们人多的时候呢，可以两两分成一组共同游戏。当然最佳呢还是4到5人。这个游戏呢我本人是非常非常喜欢的，因为我觉得它男女都适用，而且老少皆宜。首先呢它能够锻炼我们的想象能力，当你天马行空的把一些互不相干的词编成一个非常好的故事的时候，你会非常有成就感。其次呢它又锻炼我们的记忆能力，当你看到其他人抓耳挠腮，想说又说不出来的时候，你会觉得非常非常的有趣儿。好了，这个游戏呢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希望大家呢也能够喜欢它。那么我们下次节目再见，拜拜。